不用。很少碰到他，所以说他喜欢吃东西，你如果没有收拾你的东西出门，全世界只有300只英国古代牧羊犬。3岁，我们养那么大，只是我们把它养胖了，本来30几公斤，现在40啦。这么大条还会认不容易。我上回在那个内力，那个有个美容院老板是。他是流浪狗，自己跑去他店门口，也是养。不过这条狗真的是小鹿大第一次看到古代牧羊犬。